重磅消息传来，中国欲建造千米级超级大型航天器，究竟有多夸张？千米级超级大型航天器会是什么呢？又有何作用？近日，中国国家自然科学基金委员会发布的“十四五”通告，公布了一些理论研究课题的项目指南，而其中有一个名为“超大型航天结构空间组装动力学与控制”的项目引起外界关注。因为这个项目主要探讨的是建造一座尺寸达千米量级的超大型航天器，也就是长度至少能达到1000米的航天器。而这种航天器对于当前人类航天水平而言具有颠覆性的。尺寸至少能达到1000米的航天器究竟是个什么概念呢？我们进行一番对比就知道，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太空人造物体是国际空间站，其长为110米，宽88米，重达400吨，在1993年由16个国家参与建造，耗资1500亿美元。国际空间站的大小与一个足球场相当，在距离地球300多公里的地方，已经可以用肉眼观测到，但其大小也只有千米级航天器的1/10左右，可见千米级航天器的夸张程度。对于这种超大型航天器，外界也是议论纷纷。不少网友指出，这是中国打算建造自己的歼星舰，这种说法就很科幻了。不过说起超大的航天器，很多人脑海中的第一印象的确就是像《星球大战》电影中能在太空中穿梭的歼星舰。不过虽说想法很好，但这种可能性几乎是不可能的，因为千米级航天器项目是“十四五”规划的一部分，而要建造科幻电影中的歼星舰，其中的技术根本就不可能是15年就能解决的。国家项目不是在写小说，首先得考虑可行性。那么问题来了，这种千米级航天器究竟是来做什么的？项目指南中有一句话提到，尺寸达千米量级的超大型航天器是未来空间资源利用、宇宙奥秘探索、长期在轨居住的重大战略性航天装备。从这方面可以得知，千米级航天器并非是指某一种具体的太空设施，而是从这个概念出发延伸到多个领域。那么我们就可以从未来空间资源利用、宇宙奥秘探索、长期在轨居住这三个方面来给出猜测了。首先是未来空间资源利用，也就是说是未来采取太空中的资源。很多人可能会想到通过在月球建立太空站来采取月球上的资源，这倒是一个猜测的方向。不过很多人忽略了一件事，如果中国正在计划建造空间太阳能电站，而这项计划更符合计划。所谓空间太阳能电站，顾名思义便是利用航天器将巨大的光伏太阳能电板发射到太空中，而多块太阳能电板在太空中拼接组成一个太阳能电站。在2019年3月份的科技日报中便提到了中国建造空间太阳能电站的计划，并且预估中国将在2035年完成建造。而这个符合“十四五”规划的时间点，目前中国已经建立了地面最大规模的光伏电站，并且也承建了一些国外的巨型光伏电站，在这方面中国还是很有经验的。不过既然地面就能采集到太阳光，为何又要去太空采集？地球表面的光伏电站始终面临着一个问题，那就是容易受到季节、气候、地球自转等因素的影响，结果就导致太阳能收集往往只能集中在一个时段，无法保持持续性。也就是说，在太阳光缺乏的时间里，光伏电站利用率就会偏低。但是在太空中，太阳能板将始终面向太阳，并且也不会受天气因素的影响，太阳能采集效率将大大提升。采集的太阳光将通过微波束或激光束传输回地球，并转化成电力，这样的设施将缓解中国的能源压力，并且有利于清洁能源的推广。值得注意的是，中国并不是第一个提出天空太阳能电站构想的国家。在1968年的时候，美国航天部门就提出了一项名为“太空太阳系统”的计划。该计划同样是利用火箭在太空发射太阳能电站，以收集太阳能。只不过当时美国航天局在阿波罗计划中投入了太多的预算，根本没钱来开展这个项目。再加上后续美国联邦政府权力更迭，该项目得不到新掌权的党派支持。最终太空太阳系统计划也就不了了之了。当年美国没有实现的构想，如今可能将被中国给实现。除了太阳能电站，上面也提到这种千米级航天器还能用于宇宙奥秘探索。那么为了探索宇宙，我们要向太空中发射一个巨大的物体，
那么这个物体究竟能做什么？其实答案也很明显，那就是巨型太空望远镜。提起太空望远镜，很多人第一个想到的便是哈勃望远镜。哈勃望远镜长 13.3 米，直径 4.3 米，而即将继任的詹姆斯韦伯空间望远镜直径能达到 6.5 米。目前太空望远镜直径都还没有突破10米，这么一看，能达到1000米的太空望远镜可谓是相当巨大了。光学望远镜做到1000米级，无论在技术上还是资金上都难以想象，因此也有人猜测这种1000米级望远镜将有可能像地面上的 FAST 的射电望远镜。位于中国贵州的 FAST 的射电望远镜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射电望远镜，有着中国天眼之称，主要用于深空探测，我们就姑且把这种望远镜称之为太空天眼。已知太空天眼的大小几乎相当于 FAST 的射电望远镜的2倍，那么太空天眼究竟能做什么呢？很显然，更大的望远镜能看到更远的宇宙，其目的自然是为深空探测做准备。虽说中国火箭卫星技术逐步与美国缩短差距，但有些巨大的差距还是必须要正视，其中就包括深空探测。中国今年才实现火星探测，美国在上世纪70年代发射的旅行者号都已经走出太阳系。为了追赶差距，中国在太空探测方面搞大工程也是可以预见的。另外，项目方案还提到的最后一点，那就是长期在轨居住。这么一说，很多人也自然联想到空间站了。目前国际空间站载人数量为7人，而如果大10倍的话，那么载人数量是相当可观的，并且由于体积大，能上更多的设备，实现长期在轨居住自然不是问题。不过除了超大型空间站，还有人联想到太空电梯，这是构想中的一种通往太空的设备，旨在太空与地球建立一个永久性的太空通道，从而节省火箭从地面发射的成本。太空电梯的概念由俄罗斯火箭先驱齐奥尔科夫斯基提出，而美国航天局则在1999年发表《天梯太空的先进基础设施》一文，对这种构想进行了探讨。也就是说，像美俄这样的航天大国的确在探讨太空电梯的可行性。无论是空间太阳能电站，还是超大型太空望远镜，亦或者太空电梯，这类构想都是具备颠覆性的，但这在未来却又有可能成为现实。当然，挑战也还是有的，比如这类航天器无法通过单次火箭发射和入轨展开方式构建，需通过结构模块化设计、多次发射和空间组装的方式进行建造。超大型航天结构组装过程中，结构的超大尺度效应和构型变化效应与空间环境效应作用相耦合，将带来极其复杂的耦合动力学现象等等。如何去克服这些困难，将科幻变成现实，便是中国航天人正在努力的方向。